玩得尽兴，玩得物超所值。湖畔垂柳，还有亭台楼阁，奇经铁马行，红毛膏欣赏大洋的美丽，美味的苏式伴手礼，浓浓古早台湾味的台湾共和餐，到民间文化中心泡壶好茶，优雅用餐，穿越时空到清朝大啖帝王蟹麻辣锅，宽敞舒适的饭店放松身心，回味今天的丰富之旅，高贵不贵的好康行程，跟着1000步的缤纷台湾，穿越时空任我行。